大家好，我是大鹏。昨天刷到一个很火的美食博主呢，吃了一个菜啊，看着非常有食欲，用鸡爪跟雪里红做的菜啊，想想不如行动啊。今天咱们也整一个啊，准备了一点雪里红啊，让我头不咸了。然后去过饺子盖的鸡爪，买回来的鸡爪呢，给它泡了整整1天了，泡得干干净净的。中间呢，给它断一刀。 雪里红呢，给它切碎，来一点蒜苗啊，切成段，再少来一点香菜根。锅里加油，油呢稍热，把鸡爪炒一下，外边炒的焦焦的，来点红辣椒，来点牛肉酱，来点剁椒酱，雪里红放进去。 来点生抽，加水，少来一点盐，老抽少来一点。鸡爪呢很容易烂火啊，中火上给它收汁就行了。少来一丢丢的8+1啊。出锅来点鸡粉，把这个蒜苗、香菜梗放里。好，这种带汁儿的啊，别给它扣干了。 脆骨啊，呐，头的好吃。好这汤是好的，鸡爪汤，这喝的是雪里红。鸡爪是不是有个学问呢？我记得不会说的，那时候人家吃那小骨头节都吃出来，都能刻出来。我乐吃这玩意儿，但是吃这玩意儿不技术。呐，你不是这谁呢？你吃老技术了。你连小骨头嚼了。呐，人有的会啃的，吃鱼呀，吃这个鸡爪子，啃猪蹄儿啊。哎，可这雪里红整还挺好吃。正点那心里美妙。这大龙哥军大楼种多，挑剩子这样种的。种点心里美吃。心里美多呢。啊。南边吃的都心里美。啃这个鸡爪呢特别有意思啊，而且这个鸡爪的汤汁呢泡饭也非常下饭啊，搭配这个雪里红。好了，小大鹏视频的点个赞啊，3连支持啊，明天见，拜拜，拜拜，明天见。